咳而上气，先咳而后气呢往上冲。然后他说呢，这个是肺脏，其人喘，喘就是呼吸急促了呼吸，因为从口从端嘛那眼睛好像要脱，这是一个热里面一个热。那脉浮大呢，浮是指病在表大呢是血管变大了。那这治疗上呢，弄月杯加半夏主治之。那金剑本呢跟桂林菇本呢其实有一些差异桂林菇本它还有多写了一些。那我们来看一下桂林菇本是说咳而气喘，先咳而后气会跟着喘。那眼睛很像脱掉的样子，那脉浮大的这是肺脏。那月杯加半夏汤主之，还有小青龙加半夏加石膏汤亦主之。我们来看这一条。好，这一条呢，为什么会先咳呢？第一个，因为脉浮嘛，病是在表，所以呢，它是一个气呢要出去呢，受到了阻碍，不顺畅。那不顺畅呢，导致了一个淤堵那导致了淤堵以后呢，脉管呢会变大，会扩张，所以会出现脉浮大，就是这样来的。那这边呢，既然堵了，所以就逆回去了，哪边又受到影响？我们一般心脏是 OK 所以心没有受影响，所以就受到肺受到影响。那这一条肺受到影响，因为逆回去嘛所以肺开始堵了一个气所以呢，它就出现什么肺胀。那堵气以后，它就会咳但是它这边呢多了一个什么？其人喘，目如波状我们的眼睛在上面。那我们知道呢，从中焦的脾胃这边也有气到肺这样的。那所以呢，这边堵到了，这边也跟着堵到了，所以呢，胃的热呢会往上冲，使得眼睛呢变得肿胀所以呢，我们治疗上呢，第一个这个表的部分呢，要让它流通顺畅要让它流通顺畅。还有这边的里有一些热，因为淤堵产生了一些热往上冲的情形也要处理分成两段。所以呢，首先呢，一个是表寒引起的一个是热，所以治疗上呢，属于温的呢，就属于用月杯汤那因为呢，这边到这边呢也是有一些淤堵所以用半夏因为这边从中焦到肺这边有淤堵，为什么？因为你用逆回去嘛，所以导致它的热气呢往上冲胃沿着经络往上走上面，不能走外嘛所以只能走上，所以导致目如脱状。所以这边呢必须要弄什么？石膏所以月杯呢本来就有石膏了，小青龙呢也有弄石膏。那小青龙呢是它表部的这边的毛孔是闭塞的闭住了，没办法出去的，所以是这边另外一个是小青龙加石膏它整个病机是这样的。好，我们来看吴谦的注，咳而上气咳然后气往上冲，因为气出不出去了嘛所以整个逆流，因为表的关系所以整个都胀起来了那它的症呢就是喘气很快，还有一个什么？因为里面的热会往上冲，所以出现那种目如脱状。那这边讲间息而喘这是错的间息的话是我们人很虚在很虚的部分，我们很虚呢才会靠动作呢来帮助我们呼吸，所以间息呢比喘呢还更严重了这是虚才会出现间息。那目如脱状我们之前有讲，就是胃气那边有一些热，有没有那因为它往肺那边呢，因为肺要出表，那边堵了，所以一路逆回来也影响到胃。那胃本身是热的脾胃它在那边本身是热的，所以呢它的热呢就沿着什么？沿着胃的经脉往上冲的经脉，因为它不能往外了嘛因为往外的那个到肺到整个出去的那个已经有所淤堵了，所以它只好走自己的一些支脉，沿着胃经往上到眼睛，所以呢就会感觉到眼睛胀胀的都凸出来的样子，很像要掉出来的，所以才会有这个目如脱状那这边的脉呢就告诉我们它的病是在表，因为它是脉浮嘛那大呢就告诉我们其实里面是有一些热的里面是有一些热的，因为如果是
里面没有热的话在外面的里面没有热，它就不会出现这个大。好，那大呢不一定代表实大是代表有热那如果你摸下去大，然后里面空空的，这是虚这不一样。那像这个呢，它用月杯加半夏月杯呢，它也是帮忙把一些气呢往上。那因为呢，从中焦到肺那边那一段呢，可能有些瘀阻，所以呢，它加了半夏。为什么觉得有瘀阻呢？因为有木炉托状嘛胃气往上走才导致这样的。我们来看脊柱。好，脊柱呢，照老师说了，咳而上气，则气之有冲，往上冲因为堵嘛那堵呢，堵了以后呢，影响到肺，那影响到胃，那胃的气呢，只能往上冲，因为从胃到肺不行了嘛，所以胃的气沿着它的胃家咽喉部往上冲，所以就会出现这种咳而上气先咳，那上气呢是胃的热往上的那因为肺那边呼吸，因为胀了嘛所以肋间的空腔开展呢会有受到限制所以呢它呼吸会比较粗一点比较喘，所以就出现这种喘。那因为胃的热呢沿着胃的肌肉往上冲到眼睛，所以会出现目如脱状是这样来的。那脉浮告诉我们呢，为什么会造成这样呢？原因是因为表了表的不疏不疏通，那气呢不疏通所导致的，导致肺的气呢也受到影响，因而出现了这种肺胀那表呢有表寒也有那种表温的嘛所以它这两个就有两个方。那一个是小青龙汤，小青龙汤它刚好去从肺到外面的一些表寒。那胃的部分呢，它还是要加石膏，因为它有一个热，会有一个热往上往上冲，导致目如脱状，所以就出现另一个方叫小青龙加石膏。所以呢，它有两种情形，一种是一个是表的表的部分有温的部分是月杯加半夏，那寒的部分就小青龙加石膏。那小青龙呢，它本身呢就有半夏了，所以它这边不需要半夏。那小青龙汤呢，因为呢月杯加半夏汤它是一个它是一个良药那麻黄的话要带着石膏的话它重量必须要重才能拉往外面，所以它跟小青龙的麻黄量是不太一样的。月杯加半夏呢，它的麻黄汤量呢是6两就是现在大概是用6钱用麻黄来开毛孔，把毛孔开大一点，用石膏呢来清内热治疗上气，还有什么？还有目如脱状。那麻黄呢麻黄跟石膏、甘草、生姜呢半夏、大枣这些呢生姜跟大枣呢是来通胃气的把胃的气往上拉的。那大枣呢是避免发汗过度了导致体内电解质的不平衡。那麻黄最主要是开窍把那个气中之气让气中气出去的更顺畅麻黄甘草。那小青龙它反过来它就是一个寒性的它外面表寒，所以它是用麻黄它有麻黄汤的影子它是麻黄、桂枝、甘草。那麻黄的话会有杏仁嘛麻黄汤会有杏仁嘛这边没有。那因为只要是小青龙是有水气外面含有一些水气。那因为这些气呢是比较寒的，也会导致这些胀，所以它用的呢用干姜跟半夏那石膏是用来清，它量不多了因为它只有一些微的热，所以石膏它只有用2两而已所以寒药呢我们有一些胃热，那我们用的石膏的量呢就少一点大概2两。那如果是一般表症热症的那些药呢，那石膏呢我们继续要用到8钱。那如果是白虎汤那个的话呢用的就更重了，至少要从2两或3两开始起。好，小青龙汤呢用麻黄、桂枝、甘草呢桂枝来通脉，麻黄来开毛孔桂枝芍药呢让表的循环了动脉跟经脉的回流变好。那麻黄呢开毛孔那细辛呢通那些什么支络就是一些络了小小的气的络道帮它通。
那干姜呢是温肺哦，它也可以温脾啦哈，属于脏的哈。那半夏呢是去上焦哈，中上焦的结气哈，就是从胃呢到肺的气道呢的气的结啊，因为它已经有肺脏。那位置呢来收气啊，我会来来收气啊。位置收气为止咳哈。好，李文说呢，他说呢，脾运水谷，主胃胃行津液啊，所以它直悲如逼也啊，悲也，所以它名叫越悲者，它就是发越脾气，通行津液的意思啊。那现在来治疗肺脏呢，就是用麻黄啊，麻黄来开毛窍啊，因为肺跟皮毛相表里嘛哈。那石膏呢，清里面的热啊。那甘草、大枣呢，补气啦哈，补脾气。那大枣呢，维持等肾哈。那生姜、半夏呢，生姜有点发散胃中水气哈。那半夏呢，去除什么？生姜是发散胃气嘛哈。那半夏除纳痰，所以它整个让它疏通。它到肺这边的呢，生姜走，半夏去痰。那这边呢，因为外面没有，如果没有解的话，你弄这样没有用啊，所以它有一些解表的药，就是麻黄麻黄解表开了以后，这气呢就跟着顺畅啊。那生姜半夏这一段然后呢生姜半夏通这一段，那生姜一直到这边肌肉出去，那麻黄开窍开苗窍。那石膏呢清这个胃往上冲上去的热好，我们看下一条。那下一条呢，关于骨本是没有的那上气，气往上冲气往上冲，这也是一个热了一个热往上走的那喘就是呼吸比较急促，先呼吸很急促而且呢还有什么燥而且还有燥就是什么？燥就是血没有往下走了没有往下走，所以脚呢脚的阳不足嘛所以它必须靠外部的动力呢来帮忙它。这个其实也是一样的道理肺在这边那胃呢这一段呢，他说为什么喘而燥喘而燥，气往上冲其实这边告诉我们，这个也一样是胃胃为什么它气要往上冲？因为从这边到这边的不通，那为什么不通呢？因为肺胀。为什么肺胀？因为它喘喘而燥。那为什么喘而燥？因为整个人都不能往上走，这个皮毛呢都不能往上走，下部呢没有，下部脚没有气，所以这叫风胀属于肺胀。那欲做风水，风水就是它这边的气呢，其实有点出不太去受到风的影响不太去呢，所以这边呢慢慢水气的就是风吹了以后，如果产生的是寒的病机了那这边气中之气就会凝结成水，就形成风水。那这个治疗方式呢，其实它一样，也是用什么越杯加半夏汤那发汗就会好了。好，注的部分上气呢，就气往上冲往上面冲，那会有咳会可以咳越严重，会喘而燥急者其实只要有上气跟咳你看他整个脸呢肿得像猪头的，这个都是属于肺胀然后又咳嗽因为胃的气呢不能通到肺嘛为什么不能通到肺？因为肺胀了所以是这样弄出来的。好，那这个肺胀呢，其实是因为受到风影响的，那表面就刚才之前讲的越杯加半夏汤它表面堵住了表面堵住了所导致的。那表面的堵住呢，堵久了以后呢，它如果形成一个水就会形成风水那这个主要是表面的问题，所以呢，我们要发它的汗，所以他讲发汗则愈
那徐冰说呢，有邪者尚可治其实他这本来就是一个外面引起的他说呢，如果上气，气往上冲，那会喘会燥。燥的原因是因为我们气呢都没办法往下走了因为它是一个表示它是一个阳阳往下走，阳上走下面的阴呢少了阳。那喘的原因呢，是因为堵得越来越严重就会喘了堵得比较严重，胀得比较严重就会出现喘那个燥呢，它并不是风之反它燥的话是因为下面阳气血的流动比较差，所以要靠脚的动了来帮助它那像这个呢，是因为外面手造成的，所以呢，我们要用汗用汗发汗就会好了。同样，他讲肺脏，为什么他会讲肺脏？因为他咳嗽又兼有上气我们知道嘛，气会往上冲是因为胃那边有热，那为什么它会往上冲呢，而不往肺那边走呢？它的原因是因为肺那边有堵，所以呢，因为是肺先堵，所以他讲咳先咳，先有咳嗽堵住了然后再上气到胃那边，所以它病呢是外面影响，渐渐影响到里面，所以它出现先咳而后上气，那就知道说这个已经肺胀了然后呢，这一条桂林骨粉也没有了那烦火烧头嘛，有没有整个热冲上去？那上面是热，下面是什么？下面是寒嘛因为燥阳烦阴燥燥的原因是因为气血足部的气血供给不足了所以我们动来帮助它的流动。然后呢，堵得越来越严重就会出现喘当然也会出现本来是上气还有目如脱状，甚至出现烦烦是烧的火烧的更上面了那出现这种喘。那脉浮呢？脉浮起来是表证是表证，然后告诉我们呢，这是心下有水心下有水，心下就是他会讲说胃那边有水有水气，那他用小青龙小青龙呢来发散表现。前面那一条月背加半下是属于表面是受到温邪，那小青龙呢是受到寒那主要都是因为胃有热，因为有上气的情形嘛都会弄石膏，所以呢它就是用小青龙加石膏。那肺脏呢，咳嗽上气烦躁而喘脉浮，外伤风寒那加石膏的并不是说多于烦躁石膏不是用来治疗烦躁，石膏是用来治疗烦，还有什么？还有上气的石膏是用来治疗烦，还有上，并不是用来治燥的那沈明忠说呢，这跟上条是相互调那肺脏的治法我们要知道肺脏的原因就是出现怎样？先咳，然后上气有咳有气往上冲这种呢叫肺胀这种就是肺胀。那有乙呢？有乙说，其实呢，他用石膏的原因呢，是因为它反的关系它反的关系。那用小青龙呢，是外有一些表寒郁注那大青龙的话呢，像这一条呢，其实呢，像如果外有表寒，里面有出现烦躁、口渴的呢，其实也可以考虑用大青龙了为什么？因为我们有一个药叫病益饮嘛当发其汗，大青龙当主治小青龙汤一煮之后这种，那是后面的部分。好，小青龙加石膏我们刚才已经讲过了那集解的部分呢，李文呢他说麻黄呢开毛窍开毛窍来行水行气中之气啦桂枝用来通脉，那桂枝通脉呢要促进血液，把药品带到那边那有一些还是要回来还要帮助它回流，所以又加了什么桂枝跟芍药呢桂枝跟芍药刚好维持一个动静脉的回流的平衡。那半夏生姜，我们知道我们的气嘛我们的气堵在我们的气呢，因为胃那边要送到肺那边的呢被堵住了，所以胃的那边气是往上冲的，所以出现这种上气。那既然表面已经开始弄通的话，那我们怕呢胃道胃到肺那边呢有一些结气，有一些痰水，所以我们用半夏来清痰水那怕它冷
让它是冷的啦，因为它是受到表寒的，所以用干姜呢，把脾那边的呢精力弄热呢，送到肺那边，用干姜细辛来散一些寒性的水气，就是温寒化饮那五味子呢，把这气呢收回来，收回来，把气往下收收回来，所以收回来送出去刚刚好好，这边呢是表，这是血脉嘛这是皮肤，这边外寒堵住了逆回去，逆到肺，心，然后这胃，这边脾脾也有水气上去，胃有一些热脾这边上，所以它整个呢生姜半夏来散这边的水气这边水气有上去，半夏去除这边的痰，干姜温这边的肺那这边有一个气往上冲，所以它会出现烦，所以用五味子可以把这个气降下来五味子只要看到那种少杠整个脸红脖子粗的我们就用五味子帮它气收进来收这个气。那收这个气以后呢，一定要加生姜半夏或者是干姜这些，帮它流通出去那它整个就好了它是整个好。我们继续来看咳而脉浮的咳嗽，先有咳，然后再出现脉浮的。脉呢是我们把的脉是在外面嘛咳是里面的症，所以呢这个病症呢，它是由内往外的由内往外的先咳嗽而后接着脉浮的那先咳嗽而后脉沉的，原本是在中嘛，那沉就是从外入里嘛所以呢前面的脉浮的呢是从内往外，它是一个阳的过程所以后波麻它是一个内往外的过程。那咳脉沉呢是外往内的一个过程从外再到内的课程，所以呢两个呢是不太一样。如果你这样来看起来呢，后波麻汤呢它是比较偏向于里面的问题那咳脉沉的泽西山是偏向外面的外面的寒内功的问题所以呢治疗方式不一样。我们来看注，咳呢就是只有咳嗽而已，没有气往上冲，所以它没有肺脏的问题，它只是咳。那脉浮呢就是呢它这边呢引起它的咳，而且呢使得它脉呢是浮起来，浮为阳嘛所以它这个是一个阳往外的一个过程那咳脉沉呢它是先咳嗽，然后后来脉接着沉，它是什么？它是一个气血往内的一个过程好，那我们整个来看一下整个的药方来做一些讲解。我们看桂林古本的桂林古本，既然它是一个先咳再往外所以它是一个阳所以它有热的问题热的问题。这个热的问题呢是在比较哪边？比较胃的那部分的问题胃还有肺部分的问题，它变得热。所以呢它的用的方呢是从麻黄、麻杏甘石开始麻杏甘石的样子开始它是先咳，它原本呢没有咳原本的话它因为既然是一个阳的过程，一定里面有一个热了那这些热呢先到肺这边，所以引起咳嗽，这些热呢再到脉表呢就引起什么？引起浮起来了就引起呢脉浮起来了。所以这边呢你看麻杏甘石有麻杏甘石的意思，但是没有甘草了那因为它这边有一些热，所以呢他可能想说这边有一些气呢往上，所以他弄一些帮忙收气把气收进来，因为它这整个气这样影响到表面嘛所以它弄五味子然后呢弄后破
或呢让血呢走到里面去哦，不要让它往外冲出去。这边出去的呢弄麻杏哦，麻杏石哦，把它清掉。那里面呢就是帮它把它拉进来，拉进来。那这边呢怕过多会有一些阻碍了哈，阻碍一些流通，所以用半夏呢来去除一些痰盐啊。像有些地方我们担心上焦跟中焦呢中间有一些痰堵的话，我们就是用半夏来去除它的痰啊。其实它其实用很少了哈，半升其实很少。好，那我会只来收这个气。好，这个是咳而脉浮的。那咳而脉沉的呢，表示它是一个什么？它先引起咳，然后后来显现出脉沉，它是一个什么？它是一个寒的过程啊，它是一个寒的过程。先咳嗽啊，这些冷往内走，所以它先引起咳嗽，后来呢，因为气血都往内了嘛哈，所以它出现一个沉。那既然这样的话呢，它气血往内，所以我们必须要把它怎么散出去，帮它散寒啊，帮它散寒。所以呢，我们弄什么？弄半夏啊，弄生姜啊，它是一个内劲的过程，所以弄生姜半夏，把这些气呢帮忙散出去，往外走。那它既然会往内走，表示它本身有虚的问题，所以我们加炙甘草还有人参来补我们的什么气？好，来补我们的气。好，那止身的目的呢？止身是来通肺的哈，因为你这些寒往内里面来走的话哈，它会出现什么？血管哦，就血液的循环不好，所以用止身，止身用来治疗肺痛哦，比如说肺的痛，然后过来呢，接着下利哦，也是一个什么？它先肺痛嘛哈，然后再下利，那止身来治疗，所以止身的治疗呢是一个寒呢先到肺哦，这个寒到肺，引起呢肺这边的血液不流通，所以出现了痛。那这些寒呢在内侵到什么脾，所以引起了下利，所以肺痛下利。所以呢，针对呢我们肺呢血液循环不好哦，血液不好受到寒影响的那个呢，我们就用什么止身，因为它是肺痛下利。然后止身跟甘草，甘草是用来补脾的哈，表示它本身虚了哈。你看它一个逆向的过程，从肺一直到脾啊，是一个虚的过程，因为你虚嘛，挡不住嘛，所以外面的寒一直进来。那它泽西它也是嘛哈，它先咳，然后脉沉啊，整个气血慢慢拉到里面来了，它引起咳嗽，所以这是一个种逆向的过程，是一个寒的过程。所以呢，这个就牵涉到虚啊，因为我们的气血都要推外面嘛，那表示牵到虚，所以这个寒才会这样进来。那止身呢，去除掉这边的寒啊。那泽七的部分呢，泽七其实呢，它在水泽啊哈，泽七它是一个也算是一个温药啊，因为我们属西嘛哈，属西是属国的，种在属那地方的七宿，那泽呢就是种在沼泽的七宿了哈。那既然是沼泽的七宿，它可以去什么？因为我们这样一路要出去嘛哈，那这边寒一路回来，这边会有一些什么痰，寒痰，表皮会有一些寒痰，所以像你有没有看到桂枝加龙骨属西龙骨牡蛎就逆汤有没有？有些的一些寒痰呢，哦，一些痰啊哈，痰盐在经络外面的，我们用什么来去？用属西，要用这个泽七啊来治疗啊，因为它一路回来嘛哈，到肺这边有水啊，肺这边引起的血液的流通不好啊，其实半夏也可以去除这边的寒痰啊，气的不通。那止身呢，用来去除肺内的血管的不通，所以是这样的，所以它整个方案的组成呢，就是以这样为主，然后它喝呢，它的喝呢，它的煮法我们现在看一下因为它这边要散水气比较多，它生姜呢，生姜用很多然后呢，它的泽七呢也用的蛮多的泽七跟止身都用蛮多的。那因为避免那种寒性水性，所以它用5斗
因为气数有毒啦所以一定要先煮则七五斗就什么50碗啦50碗用东流水为什么要用东流呢？因为东边是一个阳生发的，所以它要生发这个阳气我们知道嘛，刚才这边讲了，它是壳脉沉，所以它是一个寒的过程，向内的一个过程。我们要帮助阳气的生发所以它要弄东流水东流水就有阳的生发的性质用这样来帮忙。那则七这个药比较毒因为气数都比较毒所以它必须要煮久一点那这种毒的话，就是有时候热性就去除痰饮太过的这一种呢我们都必须要因为七是黏黏的啦所以它是性有去除那个浊痰那这个比较毒，所以呢它弄50碗，然后煮到剩15碗15碗以后呢，再把整个药弄进去，然后呢煮几声，煮成5碗。那煮5碗呢，因为它这个比较毒一点，所以呢它是讲吃半碗，那一天吃10次。为什么呢？因为它在日夜服尽嘛所以一天呢要吃10次一天吃10次为什么？因为其实他这个人呢已经有寒虚了，你看他的病呢是外往内在走嘛所以当然呢我们服药呢，当对于一些比较重症的急症的一些病的话，我们呢减少服药间隔虽然这个药很毒但是我们减少它的服药剂量那也减短它的服药间隔，其实跟现在的药理其实是一模一样的。古人就现在的药也是这样就是少量那持续的服缩短间隔的服，所以古人早就有这个部分对于服药的部分它的方法。那至于后破麻黄汤的部分呢，是因为它的那个热了出于外面，所以它必须要清那些热那出现的咳嗽要止它的咳，要把那些热降下来，所以用后破呢，后破把气血呢都不往肺了后破是把气血呢往肠道呢胃肠道走，所以我们有小承气大承气都有弄到后破之时，原因就在这边那半夏呢是要去它的痰，那五味呢是用来什么？收它的气收它的逆气那个逆气就很清楚了他会觉得，比如说像五味子的话，他收那种逆气，你就觉得喉咙呢喵喵喵喵，因为它不往什么，就是咽咽就是食道咽往那边会喵喵就是有气往上冲，这叫上气一直咳。所以碰到这个的话，它有那种喵喵的上去的，那我们就要加什么？加五味子，这个叫降逆气因为这个是由胃那边的，不管是寒的水气或者是热的往上去的，我们都可以用什么五味子来治疗好，那我们回过头来看来看其他有乙的注解那因为呢他们没办法，其实因为字的关系啦一个字的俄一个俄，你不晓得俄的意思，就是前面先后面先有的话，那就很难去了解条文的整个的意思。那更何况呢？一中经鉴本呢它后面的脉沉，它前面咳而脉沉，它把它省略掉了，所以反而就变成说前面是咳而脉浮后面脉沉少了一个那龙跛麻黄汤跟小青龙加石汤其实是不同的它跟麻杏甘石汤是相似的但是它还有兼这些胃的热的气从胃那边上去的那麻杏甘石汤是热在肺了肺。那后破麻黄汤呢是它的热在胃，而且这热呢是往哪边冲的？往肺那边冲去的所以它不只要处理肺的问题，它也要处理胃的问题，所以它才会多了一个后破五味子半夏来相对来处理这个逆气胃那边冲气的问题那则七汤呢，它偏向于是什么？因为一个冷呢一路攻进来，所以呢导致呢外面呢会产生，因为冷是锁过嘛，那边都形成一个痰，所以从表呢一直到肺这段的孔道呢，它形成一些寒痰。
当我们呢药物把它供出去的时候，我们必须要去除掉这些淤堵。那去除掉这些淤堵，它是用什么？用泽漆泽漆因为漆呢这种东西会凝结成块嘛所以它主要就是用来治疗这种结成块的痰像寒痰像属溪那些，其实都是只不过它是那种泽漆那这些寒呢进到里面，所以它必须要让什么？要驱动，会影响到肺的血管的流通。那肺的血流不好，肺寒的血流不好，那这个呢，我们就必须要让什么？止身止身就是肺部的血流的淤堵有淤血的淤堵，我们用止身来清用止身来清。那其他进到里面呢，会一路往里面攻呢，所以它有虚的问题，所以它用甘草来补脾然后用人参呢来补那个气补本身虚掉的气所以它整个的这整个就是这样。那它还要用生姜呢半夏呢来帮忙把什么把中焦那边疏通胃那边，那还用冬柳水而且它呢一天吃到10次那由于呢他说因为桂林古本跟金鉴本它的那个它的方呢，它的药味呢有些不同有些不同，所以他们根据这个讲呢，有时候会有一些错误了那这个部分呢，有理的部分我们就不讲我们就不讲。那集解的部分呢，我们也把它跳过集解的部分我们也把它跳过因为他们这个部分呢，因为他不了解咳而脉浮跟咳而脉沉所代表的意思，所以呢，他们的集解呢就有些错误有些错误。比如说讲很简单的，像李文这边他说咳水寒摄肺炎咳嗽并不一定，热跟寒都会导致这种咳嗽。那如果它皆有上气的话，就代表说气往上冲，比如脸红脖子粗，整个脸有头部的症状出现的，比如说烦，比如目如脱这种症状出现，这个呢就是肺胀咳上气就会导致肺胀这是肺胀造成的。那脉浮呢告诉我们这是一个表，是一个阳的症状，所以在这边咳而脉浮呢，它是先从里面的热延伸到肺，然后再往外面走，所以才导致了什么脉的浮起来这是一个阳的过程，所以必须要去清里面的热是这样的。脉浮并不是说停水又夹风于骨质那这边咳而脉沉呢，是因为本虚，然后那个寒呢沿着表面呢一路往里面攻所以它会先形成，因为本来气血是在外嘛然后慢慢被攻进去，影响到肺，它就咳了。那肺跟心的阳扑布不到寸口脉的时候，那脉就出现沉了，因为阳气不足了嘛所以它先出现咳而脉沉，然后会往里面攻所以它牵涉到虚虚跟寒的问题，所以它那边有一些用来治疗一些虚寒的那些问题好。那沈明忠呢，他说其实在我们这一条的部分，沈明忠说像我们这个咳嗽呢，它肺呢，第一个我们前面有读到了，就是肺痿。那第二个呢，就是什么？肺痈肺痈就是它下面气血的淤堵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比较久的老痰的，就是什么造甲烷造甲烷那老痰的寒痰的那肺痿的症状呢，它是什么？咳嗽，但是会有吐涎沫痿就是他们气血不足嘛，气的不足。那如果是外感的燥病的话它不会吐涎沫，那因为它是内生的问题内生的问题，所以它会吐涎沫就是阳盛会破阴反而会导致涎沫所以燥热袭肺呢，反而会出现克涎沫这就是肺痿所以他这边有讲热行肺经嘛气弱不振，那咳而唾沫就是肺痿。
那第二个呢，他说呢，风伤未分其实就小青龙加石膏，还有小青龙还有那个月杯加半夏汤它其实呢不一定是风，寒伤也是因为小青龙那个是属于寒就是表面的气中之气出不去然后逆回去，影响肺呢，肺的气也出不去那影响肺的气出不去，那好歹不歹，它的胃那边又有热胃那边又有热，所以就形成了我这边的胃这边热要出去呢，结果这边因为不管是温或者是寒堵住了，所以它造成这边咳嗽嘛那咳嗽的气堵住了，所以胃呢往肺这一段通路呢没办法出去了，所以它只好沿它的经络往上走阳明络脑嘛肠胃道的，所以就出现了上面的症状叫做上气、目如脱、烦。那因为气血没有往下走呢，就形成胀。那这个就是什么？肺胀肺胀。那第三个呢，就是气血呢凝聚在在肺那边肺那边，然后走不过去。那因为气呢堵久了就会什么？就会热，热就会什么？化脓这个是属于实。那前面的肺也是属于虚像这个实的话化脓那化脓刚开始的时候我们用桔梗甘草汤去掉这些脓通利它的气，所以它才说使脓可治嘛刚开始的时候我们就这样去治疗。如果等到整个弥漫性的肺炎了就不是很好治了就不是很好治了。所以他讲脓沉则死就整个弥漫性的肺发炎那他这边有讲肺脏呢肺脏其实就是有风跟寒嘛表面的寒这样来弄。那属于寒的呢就是小青龙加石膏属于热的呢就是用什么月杯加半夏那像一些喉中血积生的，这个是一些水气了都是因为肺的寒。小青龙呢是表里都有寒那当这些寒呢表症已经解了以后，进到肺的时候，那这个喉中水积生呢就是什么射干麻黄汤其实很多呢在小朋友呢给西医治疗，那吃了太多止咳药，还有一些抗生素那些身体冷了，那冷呢就导致什么？导致肺也跟着寒就导致肺的寒，所以他半夜的时候咳得比较严重。为什么？因为半夜的时候呢气血呢走得更慢，那寒呢加寒就叫做雪上加霜所以半夜还有清晨的时候，因为清晨的时候是最冷的时候了会咳得很严重那你只要给小青龙不是给小青龙，给射干麻如果它是表有寒有发热的，这个我们当然是给小青龙有表症。那没有表症的呢，我们就是给单纯肺的寒的，我们就给射干麻水积生那还有一个就是他这边讲说风热用力嘛，皂荚丸呢其实它是一个什么？它并不是用来治疗风的，它是治疗久病的寒痰它都已经很久了。那因为它久病，所以才必须要弄丸一般我们丸就取缓，那这个病久很多了，所以我们必须要用这种药来治疗丸里之，所以皂荚，所以它必须要用疏治疏就是一些疏油植物的油了那去烤烤了它的性能就热了然后刮皮然后做成碗因为肥皂就是用来吸什么？吸痰的。大家记不记得皂呢？肥皂这个东西呢，它喜欢热，它不喜欢寒，它本身就是热的嘛同性相吸，所以在热水上你再洗肥皂，它很容易起泡，很容易洗干净。如果是在冷的地方洗就不好洗。那皂荚呢，最主要是用来什么？清那些老痰的浊痰的因为它讲直直唾浊，那浊呢就是白色的浑浊的那些痰，并不是黄色的，所以它是一个寒那咳脉浮呢，就是现在我们刚才讲过的它是一个从内往外的一个热外出导致这种咳脉浮，所以它用后破麻房。那后破的目的就是它
把这些血气分的热呢往内把血往内，因为你那个血一直往外嘛，往肺那边，所以让后破来降气让血呢往深层走往肠胃走避免再造成那种咳嗽。那其实为什么往里面走？其实它内部那边就已经有石膏先清掉了，所以让血往那边呢帮忙清一下，然后再送出去，这样就不会咳嗽了。是有后破。那这边有5味子，那其实呢后面就是加了麻黄杏仁还有石膏加了麻黄、杏仁、石膏那因为怕有一些结痰一些热痰，不管是热的痰结或是寒的痰结，反正只要是中焦到上焦呢这部分的气道的淤堵呢，我们都是用什么半夏来去除它的结痰的所以是这样的那咳脉沉呢咳脉沉其实他这边讲的还可以，他就其实邪就是往内了，表示这个人就有虚了虚的问题，所以必须要用人参甘草来补虚。那本身是寒这是一个寒症，而且这个病比较是在静的比较急的，所以呢他用短时间吃，一天吃10次，那剂量吃少一点，只吃半碗而已少量平服来治那这边什么费用他讲错了泽七呢，它是在去除呢那些寒往内的一个什么一个寒痰在表面的不在肺的。那里面还有紫参呢，紫参是用来什么？紫参是用来通利呢肺部的血管，因为冷呢循环不好的所以它紫参汤叫肺痛下利嘛这个寒还往内走，还影响到脾那像其他的呢火逆上气呢其实属于燥的那些纯粹的燥的，从胃那边燥热上去的麦门冬汤麦门冬汤咽喉不利所以麦门冬汤主要看到的是什么？那 KK 啦或者是声音沙哑的这个麦门冬汤火逆上气。那大概呢它整个咳呢就大概就这样讲完了整个的咳的部分。